我知道你恨我，但是不管你做什么，你都不要不理我，好不好？董庭瑶，我说的还不够清楚是吗？你再纠缠我，你信不信我杀了你？你不会的，你舍不得杀我？你别自作多情。 你不懂的，我从很早以前开始就喜欢你了。我害怕，我不害怕，我就想跟你一起共同承担。我就是在跟你赌气。这桩事情也可以用来赌气。我被我心爱的人捅了。